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这个讲一下这个 TG 的概念，就是玻璃转移温度。这一章呢是这个温度叫做 TG。那我们之前已经讲过 TG 了，但是我们特别有一个章节特别来讲这个，因为 TG 是高分子呢以温度来讲最重要的一个概念啊，叫做玻璃转移温度，玻璃转移温度，glass rubber transition，TG。然后 TG 呢，上次跟大家提过了，就是 polystyrene。我们好朋友今天都没有来的 polystyrene 这个龟壳兄，它的 TG 是多少？100啊，很好啊，所以大家这个 TG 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哦。的 polystyrene 的 TG 哦，那还有一个很常见的PMMA，大概也是大概这个温度哦，PMMA。大概都是这个温度，所以这个温度是，当然它会跟它的结构，你可以想象跟它的结构规则有点关系，但是大部分就你大概可以勉强，大概就是它在这个 range 左右，方便大家这个记忆，你有点概念这样子，有点概念。好，这个 TG 的定义叫做 glass rubber transition，然后我们到时候会回来，就是我在升不同温度的时候的五个区间，所以我们会把这五个区间呢再仔细的讲清楚，清楚，然后呢？我怎么样去量我高分子的这个转移温度呢？TG 呢？等等，到底怎么样？或是如果我是有结晶的材料的时候呢？TG 应该是会怎么样？TG 是什么？就是一个软化温度，软化温度哦。然后或是我化学结构跟 TG 到底有什么关系？那化学结构有什么重要？就是我就可以控制它的这个玻璃转移温度。举例来讲，我们这个 polystyrene 对不对？那我们这个小龟壳，它这个是100度，100度它就会可以开始动了。那你现在就可以想说，譬如说我这里侧面接一个长碳链的时候呢，那它的 TG 到底会上升还是下降，这是相对的这个问题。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压力的时候对 TG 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这是一个这个章节最难的一个问题。所以这个字呢叫做 glass rubber transition。所以我们一般来讲呢，高分子在这个比较低的温度的时候呢，我们说这个所有的高分子是干嘛？比较硬的，比较硬的，所以我们叫它 glassy，就是我们哦比较硬的这个，就敲一下，行吗？这个温度哦，这叫 amorphous polymer stiff and glassy，就是 Tg 以下，所以我们叫它叫做 glassy state，glassy state 哦。那有时候也会叫它叫做 vitreous state，vitreous state 就是玻璃的透明的意思。一般讲我们会讲说叫做 glassy state。那加热以后呢，我们就会发现有一个温度的时候呢，高分子就会干嘛？软化。什么叫做软化？高分子软化，到底软化是什么意思？对，这就是 TG 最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软化是因为，譬如说这个比较硬，然后这个比较软，是这个意思吗？不太是。我们等一下会讲到这个分子等级的时候，到底什么叫软化。所以这个温度呢，我们叫做 glass rubber transition，就是本来是 glass 就比较刚硬的状态，比较硬的。Rubber 就是有点弹性软的状态，所以这个温度我们叫它玻璃转移温度，哦，或者叫做玻璃橡胶转移温度，一般简称叫玻璃转移温度，叫做 TG。那这个字呢，原来的原因呢，就跟 glass 有点关系。这是我们一般看的玻璃杯，玻璃杯的时候，但是事实上呢，这只是我们现在的想法。但是一般最严格的定义的话，所谓的 glass，它不是玻璃，它只要你是固体的材料。只要是非结晶的，我们都可以叫做 glass，因为你印象中就是这个玻璃杯，玻璃杯就是一位锵锵的这个东西，但是不是哦？它原来最严格的定义，其实你只要是非结晶，然后是固体的材料，像是高分子，在 TG 以下，我们都可以称它叫做是一个 glass 哦。只是后来大家比较常把玻璃杯这东西叫做统称叫做 glass 哦。不过它的最严格的定义是这样子的，然后呢？什么叫做 TG 呢？什么叫软化温度呢？这个是它最重要的概念。这里面有个关键字，大家想一下是哪个关键字代表这个软化温度？它的这个 TG 最重要的概念。potassium 就是像蛇一样的那个蠕动，啊，小虫的那个高分子的蠕动。好，但是以分子等级来讲，什么叫做软化温度？就是高分子过 TG 的时候，它动的那个动到底是什么意思呢？
这里有一个关键字，到底什么样叫做 TG？ 只要把这个骨子里搞懂，是我们手按起来那个软软的吗？那不是那个意思。哦，虽然那个巨观也可以看出来，但是比如说我有一根高分子链，对不对？然后呢，我这个是 polystyrene， 然后这个高分子链这个很长，那到底是什么叫做这个 TG？ 到底是什么意思？哦，我们上次有提过一次。但是我这里再次强调，什么叫做 TG？ 关键字在哪个字 ？Reputation 的确是，但是有一个 keyword， 就是你要了解它分子等级。什么叫做软化？就它软化，就它你会动嘛？那但你变成液体的时候，它分子链不是还在吗？那它不是也会动吗？那这到底差别主要是在哪个字？关键在 coordinate 这个词，就是它是一个分子，它就是一个一起动。它是一个长范围，那我们等一下会大概讲，是大概是有大概十个到四十个，不过它跟分子有关，就但有几个它一起动，因为你可以看出我们很多时候，哎，我们不是常常其实有在测什么 IR Raman 的讯号，所以它那个棒的不是有在什么 wiggling 啊 stretching 等等，所以它分子本来就它其实一直在动，在动。但是呢，什么叫做到 TG？TG 到一个温度的时候，你有一起动，叫做一个稍微有一点点一群分子，对，但是我现在讲的比较含糊，因为我们等一下会有个数字给你，大概是多少，但是你可以大概是有一串，不是整个一起动，有可能一种有点像液体，哦，它是有点，所以这个叫做长范围的 coordinated， 就是有几个结合的一起动这样子的一个，哦，好，然后这个呢就是它会开始 reputation 的一开始的这个动法、哦，这个叫做TG 水，那你就看到这个一条高分子链。所以有点到一个温度的时候，它就一起动，所以它你看它的 behavior， 它就是有点软化。那这个实际上它有实际的物理意义，那我们可以用机器来测。那它这个是属于一个 second order transition， 加温的时候呢，它基本上就是你体积有一个，就是体积随着温度，它这个呢并没有一个突然的跃升，突然的这个体积突然上，这个叫做 first order transition。所以呢，这个叫做自由能的一次微分，就是体积它是连续的，但是你可以看它斜率不太一样啊。这个焦点我们叫做 TG， 所以 TG 呢是一个有物理意义的东西，它真的有这个温度在，就你加热的时候它有一个这个斜率的改变，好，啊，这叫 second order transition， 好，啊。那比起什么不太一样呢？如果下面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那个熔点啊、沸点，还是我们刚才讲的。液晶的这个融化温度呢，这个叫做突然的上升，这个叫做 first order transition。高分子呢有一个一起动的温度 ，TG 点。我们学习初就有讲过，高分子你加热的时候，它的 modulus， 好 ，Young's modulus 会什么突然下降1000倍啦之类的。但是呢，事实上我们没有对那个它基本的定义呢讲清楚。如果我们要讨论这个高分子实际的机械性质的时候呢，我们先把一些基本的东西讲清楚，然后我们再才能讲这个 TG。那最常见就是 Young's modulus， 就当你有一个固体的时候，什么叫 Young's modulus 呢？就是我们给一个应力，它就会产生一个应变，对，就是你拉一个力，然后它的变形，它之间的差值就是什么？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叫做 Young's modulus， 对 ，Young's modulus。所以就是应力跟应变的这个比值。就是它的这个 Young's modulus， 所以呢，你基本上可以想象说这个东西的这个 stiff， 就是刚硬的这个程度。那举例来讲，什么叫这个刚硬程度呢？就是譬如说，你施给一样力的时候呢，变形很小，就是很难拉动。它变形很小的时候，就代表这个E很大。Young's modulus 很大的东西的时候，在你施很大的力的时候，但是它硬变很小，就是很硬的东西。反之呢，如果是 Young's modulus 很小的东西，比较软。施一样的力的话呢，它就是这个变形，就变形很大之类的。那个是叫做一个固体的特性。然后呢，另外一个叫做 shear modulus， 它也是跟 Young's modulus 一样，但是这种通常是用来测量液体的。那这个是比较复杂一点点。首先我们看一下刚刚的这个 Young's modulus， 你看一下，哦，它通常是这个，这是一块东西，对不对？你施一个力在这个方向，然后我们侦测它变形在这个方向。比如说我这是一个高分子的样品，对不对？我施力从上下，我这样子压它，那我看它变形是不是一样是这个方向的？我压它，然后就看它变形的这个方向。这是量一个东西的 Young's modulus， 然后你看它应力应变的比值就可以知道。但是呢，什么叫做 shear modulus？shear 就是有点这个叫做剪切，
对，剪切引力。那好、哦，你也可以用一个字来讲，就是用戳，嗯，戳是个科学字眼嘛，不是？好，反正就剪切引力，对。那你就想一下那个戳的那个感觉，这叫做剪切魔术 ，modulus。你有一个表面，它的这个应力跟应变的方向呢，你是一个摩擦它的上半部跟下半部，有点搓了这个感觉。所以彼此一般的 Young's modulus 呢，就是比如说我们拉伸 elongation 或是 compression 压的时候呢，但是呢，如果是 shear 的话就比较不一样，它是一个这个有点侧面剪切的这个，刚好是平行的一个概念，平行的概念，所以就是一个 G 的这个值。就跟你可以想象是相当于这个 Young's modulus， 就是我们有一个应力，但是这个应力是干嘛？是用这个剪切的方向，然后呢，应变呢是另外一个，这个我们叫 shear strain， shear strain， 那就是跟原来的这个有点不太一样。你可以发现呢，譬如说有一个结构的话，我们通常画是画这样子。譬如说，你可以想象我们的施力是施在哪里？施在是上面这个平面，然后方向是这样子，就有点戳这个表面。所以我们说它是剪切方向，然后它最后的这个比值叫做这个G 就是 shear modulus。那一般这个 Young's modulus， 你可以大概想象成这个的话，这一般就是用来侦测这个固体。shear modulus 比较是用来你可以感觉到，它可能是有一个液体的，比较偏有点液体的概念。modulus 就是一个大概是一个软硬的程度了。所以呢，一般的材料呢，由于在高分子呢，我们主要把它分成。五个区域，那高分子非常特别呢。高分子是属于什么？叫做粘弹性材料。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除了谈 Young's modulus， 还要谈这个 shear modulus， 因为呢，高分子非常的特别，因为高分子是属于叫什么？叫做 viscoelastic materials。高分子为什么呢？因为它同时 simultaneous 高分子有什么？有弹性，然后也有什么？也有这个粘性，就是它有同时有这两个这个特性。那粘弹性呢，主要是会跟这个材料的这个时间跟温度来作用。那什么叫粘弹性材料呢？譬如说我一个高分子的这个材料，那这高分子的材料呢，你可以想象我施力给它的时候，它感觉有点像它主要显示出来的是它的这个弹性，就是固体的部分。可能你可以想象，如果我施一个力施很久，那可能施个这个，譬如说几年的时间，或者几十年、几百年的时候，它就会慢慢软掉。那它有点就是它属于什么？就是它的这个粘性的那个部分。所以高分子基本上就属于这种粘弹性的材料，就是有两种的这个特性。高分子的状态呢，我们等一下会讲，主要是分成五个区域。那跟小分子有点像，小分子有固体、液体、气体。那高分子的话呢，一般来讲的话呢，主要我们通常都是看到的是固体跟液体，我们通常不会看到这个气体，不会看到气体，因为通常这个它到这个沸点的时候呢，高分子通常它就已经裂解了，就是我们讲的这个裂解温度。那高分子的这个叫做特殊的这个叫做粘弹性的性质，所以呢，我们可以把它分成这个五个区域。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现在讲 TG， 所以它主要就是这一段。就为什么这里会有一个突然的这个 Young's modulus 的这个下降，就是因为它到了一个这个 TG 点。那这是一个这个基本的这个图，就是这是一个温度，然后 Y 轴呢是再提醒一下，这个叫做 log 1，就是我们把这个Young's modulus 取 log， 所以这个数字差1的时候，其实它是差10倍。那不同的线的话，像这一条这个斜线虚线的话，就代表是这个跟洁净度有关系。然后另外呢，这一点一点的下面就是它如果是交联的话，它就会是这样的 behavior。一开始的话，它 Young's modulus 是10的10次方的时候，一开始很高，所以我们叫做 region 1。它一般的高分子呢是怎么样？它是很硬的，叫做 glassy， and 通常是很硬的，叫做 brittle。然后在玻璃状态的时候，所以它是很硬。所以它分子之间的 motion， 关键来了，叫做 largely restricted to vibration and short range rotational motion。所以你在玻璃状在 TG 以下的时候，我们叫做玻璃状态。玻璃状态的时候，高分子的这个分子有没有在动呢？其实有，
但是它那个动是怎么样的动呢？叫什么？是 vibration， 跟小范围的叫做 rotational motion。所以就是为什么你可以从那个 IR Raman 就看出你的高分子，因为它一直有在动，但是可能是在 bonding 上面的这个 CH bonding 等等之间小范围的动，但是没有一个什么叫做 coordinated 的这个比较长范围的动，长范围的动。那在 TG 以下的时候，像我们一般的杯子都是在 TG 以下，所以你敲一敲都很像是硬的。然后呢，升高温度的时候，重点就是我们这一章要讲的叫做第二区，在这里。哦，这是一般我们最重要的特性，就是它在过 TG 的时候，所以在 polystyrene， 比如说过100度的时候，它会从10的10次方到10的7次方，所以我们说它会掉1000倍，掉1000倍。哦，所以这个数字我们 X 轴是掉3，但事实上是掉1000倍。所以 the modulus drops a factor of about 1000。所以你只基本上在这一区，你只改变了20度，就掉1000。所以什么叫掉1000？就是你施一样的力，结果它的应变竟然可以差到1000倍，就是你应力是一样，但是你的应变呢可以差到1000倍，就可以变得非常软。所以你可以把它想象的材料就变软了，但是你它并不是到液体，到液体已经到最后这里了，整个就散掉了，完全撑不住，但是它还可以撑住一定的力，只是它的应变呢就差了这个1000倍，这叫 TG。 所以如果你从这个图来讲的话，通常我们也可以就是说哪个 T， 因为 TG 是你说这有一段区域，这个叫做 glass transition region， 就差了1000倍这个区域。那所以通常我们可以取哪一点呢？取它就比如说叫做 TG 呢，你通常也可以使它，比如说它突然掉下来这一区，所以我们有时候会用这个图，比如说你去量它 modulus， 然后可能是比如说你 TG 可以取什么 the maximum rate of turn down of the modulus， 比如说你从这里很快突然掉下来，比如说从这里。它应该是掉了最多的时候，就中间这里，所以我们就十的九次方这个区域，我们通常大概这个区域，我们的这个温度对下来呢，通常就是它的 TG。所以我们再一次提醒这个主要的概念，就是你要对它分子等级，但一般来讲都是小小的动，就是一些 vibration 啊、rotation 的这些动。那 TG 的时候就是什么 onset of long range coordinated molecular motion， 知道吗？那我刚才说讲数值在 TG 以下的时候，基本上只有一到四个 chain atoms 原子有在动，所以是小范围的。那 TG 的时候大概是多少？大概比如说一般来讲大概是10到50，这个没有那么固定，但是大概就是这个 range， 因为不同的polymer 是不一样的，所以大概是10到50。比如说我这里大概这个我还画有点短了，但是分子链不够大，大概是比较长串的这个一起动。所以他们 attain a sufficient thermal energy to move in a coordinated manner。所以我们刚才说关键是在这 coordinated， 所以他们一起动就是比较长。我刚才这可能画后来不够多，就是更多一点。就一长串一起动，所以关键是在这个 coordinated。一般的这个高分子有没有看到？大家好朋友 polystyrene 在这里100度有没有？那一般来讲的话，它这个。所以大概都在这个 range， 就几十个 polystyrene 有没有？就是它基本上就是大概是40到100个左右，那没有就是一起动，不是只是一两个碳在那里动而已。然后就可以看出它的这个 TG 点，这叫做100度。所以这个温度呢，就是一个什么？就是它会开始一起动的温度。但是从这里你就可以看出一个基本的概念，我这有一个苯环 polystyrene， 这是100度。那为什么旁边有一个-127度？为什么这个温度也太低了吧？这个叫做PDMS polydimethyl siloxane PDMS。-127度就可以开始动，因为我们讲说这叫 coordinated， 为什么这温度这么低？因为你从它结构就可以看得出来，它基本上是一个非常柔软的链。那 polystyrene 呢是什么？它重点在这个苯环，所以你要升温到大家可以一起动的时候，主要就是因为这个苯环的关系，所以造成了它的这个TG， 所以它比较高。那你可以想象，那我们等一下之后会再讲说，我们如果怎么样做更肥大的基团，你可以想象的 TG 会更高。
哦，但是你只要想的就是它是到一个温度可以分子链开始去动的一个温度就对了，这叫做glass transition 的这个 temperature。第三区就是你加热加热加热以后呢，它就会到一个叫做平台区，所以我们上次讲过，这叫做 plateau region。rubbery 就是有点像，就软软的，就已经超过 Tg， 现在是软软的状态，所以它大概 Tg 大概随着温度增加会维持在一定的一个range。好，所以我们说过了这个 Tg 点以后呢，它基本上会维持一个大概是不太变的地方，所以 almost consistent 就是大概是比较固定的一个温度，所以我们这个叫做 plateau。法特就是这个平台区，哦，就是我们有些山上面是平平的，那也叫做 plateau。所以在这里的时候呢，哎，这个叫做这个，所以很多我们现在看到，我上次讲过，我们橡皮筋呢，基本上就是它基本上都是在属于这一区，或是我们一般的什么皮球啦 ，elastomer， 就球类很多东西都是在基本上在这个状态，它基本上的分子链都是软的，然后你把它拉伸的时候，它就回去，所以我们一般看的这个橡皮筋，我们上次有讲过，就是我们一般看的橡皮筋呢，还是你做一些球类啦，很多的球的这个表面，还是有的是你那个什么鞋底的时候，很多都是类似，他们都是基本上都是在这一区，它都是过 Tg 的，所以事实上呢，这些高分子结构呢，在室温的时候呢，他们每高分子链都一直在做什么运动，都是这种 long range 的 coordination。都一直在动，但事实上呢，它只是软而已，但是它不会整个散掉，为什么呢？因为结构它们被交连起来，就是有网状的结构。但事实上呢，它们的 Tg 都是比室温还低的，它们都是超过 Tg 以上。那在这个第三区的时候，其实我们画了这个两条线。如果它是没有交连的话，如果它是一个这个线性高分子的话呢？它基本上会跟这个分子量有关系，所以这个是你这个第三区以后，譬如说你过 Tg 以后，这个大幅降了1000倍，对不对？然后呢，所以你这个是1、2、3、4是不同的分子量，一个分子量比较大，一个分子量比较小。那所以谁的这个 modulus 可以撑得比较远呢？就是这个分子量比较大的。那这个地方你要稍微想一下，就是分子量比较大的时候，你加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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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时候，要使它这个 modulus 下降的比较困难，因为它呢分子量比较大的时候，它分子间的这 entanglement 比较强。所以呢，它的这个维持在比较高的 modulus 可以维持的比较久，所以呢，这是一号是分子量比较大，分子量比较大的人呢，分子链比较长 ，entanglement 比较大，所以你随着加温要破坏它的 entanglement 不容易，所以它可以维持在比较强的 modulus， 它后来还是会掉下来，可是它可以撑的比较久。这个部分就是一个小小的关键，为什么呢？因为你很多的材料是。要控制它 modulus， 但是你看它这个东西就随着分子量，所以我们一直有说高分子其实最重要的特性就是它的分子量、哦、如果你有一个不错的分子量的话，一样加热的话，它就可以维持它的这个高 modulus 的区域呢维持的比较久。那如果这个高分子是交连的话呢，我们就是特别用这个一个虚线 dot 这个线，这个叫 dotted line， 就一点一点一点这个线，就是因为我们已经交连起来，所以你一直加热以后它也不会融化，所以它一直撑在这一条线上面。对，所以呢这一条线呢维持，这个叫做1乘上 3NRT。 这个高分子它有一个 modulus， 那我顺便再画一个高分子，那一样也是交连的，其实有点看起来这两个高分子的大小是不是一样，对，但是呢他们最后在这条线的时候，这两个 modulus 谁比较强，就应该是左边这一个、哦、那它的公式就用这个叫 modulus， 如果是 crosslink 的话，最后就是 1等于 3NRT， 那关键就是这个 N， 那左边的话它就是 N 比较大，右边就是 N 比较小。那什么叫 N 呢？ N 就是 the number of active chain segment in the network， 就是它这个 active 的 chain， 比如说你可以这里就是算一段，就是被这个 crosslink 中间接起来的，到底谁比较多段、哦、那左边你看这就比较多段，那右边的话就这个是比较少段。这个 crosslink 啦，跟什么 N 啊 RT 来一啊，这个我们后来会有一章专门讲这个、啊、你们那时候就会对这个 N 比较有概念。那这里你就大概知道说，如果我是第三区的话，就是指交连的材料，
那橡皮筋就是这种，但是呢，跟橡皮筋里面的胶连密度有关系。如果它像左边这种，就是胶棉密度比较大的话，你看它这个 N 就比较大，强度就比较强。那 N 大概是什么意思呢？你可以稍微算一下，譬如说这个 就大概是算它这个中间有几根链的，譬如说这大概20根，哦，大概一根一根数这样，大概是这样的意思。那这个的话大概是七八十根可能有，或是三五六十根之类的，大概是这样的意思。之后的两四跟五就比较简单，就基本上它就是随着温度在增加，它就越来越流动。这一区叫做 rubbery flow， 它开始会有点流动，更大范围的流动。那这时候呢，主要是它有点像，因为它有点是像橡皮筋，就是软软的。那同时它又已经开始有点液体的特性，因为你已经快到熔点。那这个呢是非常难理解的一个地方，哦，就是在这个温度的时候呢，你这个材料呢就有一点点像固体，有点像液体，哦，那跟什么有关系？跟你的这个depend on the time scale of the experiment 有关系，哦，那这有点难理解了，那大家想一下，比如说 for short time the physical entanglement are not able to relax, the material still behave rubbery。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你猛然一敲一个这个材料，哦，那它感觉就很像很硬的东西。但是如果你是把一个材料，譬如说你用一个力，但是很长久一直挤压它，它这个表现出来的行为就很像是一个液体一样，就是 flow， 有点像固体，有点像液体的行为，就是两个像。那主要是这一个区域的特性，那也就是它有点像这个橡胶会有粘弹性，那有点像 flow 就是指液体，就它有这个两个特性。那如果是到高分子，正常的高分子没有交联，一直加到最后就是有点像液体，它会一直这个流动 flow。所以这一句就是我们之前讲高分子怎么动。如果你的 increased energy allow the chain permit them to wrapped out through entanglement， 哦，就是 wrapped， 就是我们之前讲那个分子的运动，所以它会大很快速的移动，就很像液体，你可以想象有点像液体一样流动。高分子我们加很高温的时候，它就很像很多的液体。它就可以流动，最后它的那个 Young's modulus 主要是跟它原来的结晶有没有一点关系？对，主要就是这五个区，但是全部这五个区最重要还是哪一区呢？就是我刚才讲，就是在这一区 TG 这一区。哦，那一般的液体，比如说一般你去找看一下那个水有没有，它就不会有这种特性。你可以想象它就没有什么到 TG， 它就直接从这个固体感觉到液体这样子，哦，modulus 就一直下降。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如何测量这个 TG？ 测量 TG 呢，有几个简单的方法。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利用它是一个 order transition， 因为我们之前有讲过，这个TG 是一个 second order transition， 对，所以 TG 它的这个什么东西会有点变化？熔点是 first order 还是 second order？ first order， 那 TG 是 first order 还是 second order？ second order， 好，那 first order 跟 second order 的定义是什么？自由能的一次微分，自由能一次微分，所以我们那时候讲的叫什么？一个叫做体积也是，比如说 V， 所以呢，一个就是不连续的，那一个就是连续的，哦，所以这个 Y 轴就是 V， Y 轴就是 V， 所以呢，我们如果是first order transition 的话呢，它就是有一个不连续性，但是呢，所以就上面这个就是我们之前有画过，但是如果是 TG 的话 ，TG 的话就是画下面画的这个。它是一个连续性，但是它只是斜率改变。所以如果你去观察一个高分子材料呢，你去看它这个图案体积的变化，你不会看到一个图案的不连续性，你只会看到一个这个斜率的改变，就是它温什么斜率呢？就是体积随着温度增加了斜率，这图案改变。那这个，所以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东西来做一个简单的测定，就是它的这个 TG。那量体积刚才那个不是个好的方法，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比较简单的一个方法，就是怎么样利用量体积呢来做这件事情呢？这个叫做 dielectrometry 就是这个热膨胀的意思，哦，那基本上它就是把一个高分子呢放在一个液体里面，比如说这是一个液体，然后呢我们把高分子 polymer 呢丢进来，那我们去加热的时候研究它的这个体积的上升，那我们就去量它的刻度，就可以知道体积上升。那这个仪器呢，这个很简单，一个简单的小仪器。但是它这个为了要做这个，主要关键在这个，它用了什么东西呢？就这个，叫什么？
叫做汞。那为什么要用汞呢？是有原因的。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第一个呢，它不会去 swell， 就基本上不会，它不会去溶这个高分子，所以高分子并没有因为它然后体积改变等等之类的。第二个比较重要，就是说水银本身呢，它在我们通常量这个范围呢，没有一个明显的 transition， 所以呢，如果我们看到这种体积随着那个改变呢，跟汞就没有关系。那汞稍微随着温度会改变体积，那基本上它没有一个 transition， 所以它 transition 在更高的地方，所以就是我们为什么把它放到这个汞的这个液体里面。所以它量的时候很简单，我们就放了几个这个东西。那在一个 bulb A， 比如说 A 里面呢，我们就装了一个高分子，大概装了一克。然后 B 的话呢，我们就是量这个汞跟这个高分子，那主要就是去加热，然后看它这个体积的增加，概念很简单。然后你去看一下体积增加，然后去画那个图，然后看一下我们一个斜率的改变，那就是比较常用的。那我们一般来讲呢，最常用就是这个东西，叫做 DSC。所以你们一般如果未来是做高分子研究的话呢，就通常去做这个仪器。DSC 的全名呢叫做 Differential Scanning Calorimetry。那大概一台是长这个样子。那基本上 DSC 就是量说我们样品要升高温度的时候，它整个仪器需要这个提供的能量，提供的能量。然后 the area 这个区域的话呢，就是它的面 peak 的面积呢，就是它跟它的这个 enthalpy 的这个吸收的能量这个有关系。所以我们量的这个叫 heat capacity， 就是跟它分子的运动有关系。但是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图。这个图我们再解释一下，你就可以大概知道，如果你不明白 DSC 的用处，就是我们有一台仪器呢，我们要使它这个一直增加温度。那通常呢，这个可能在定性分析课会讲的比较详细。那通常我们会放两个东西，一个叫做参考的 reference， 然后一个是我们的这个样品。所以就是在图上那个 EFERENCE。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样品，这样 sample。那是怎么样呢？然后我们就同时这个加热，我们就提供给能量给这两个样品，然后我们希望他们可以这个随着这个顺利的可以温度一直上升，这样子，温度一直上升，好，温度一直上升。所以如果是这个标准的 reference 的话，我们就可以这个一直提供它能量，然后它温度就一直上升，这正常的。可是这个样品就不一样了，为什么呢？我们这个升高温度的时候，就是我们提，我看啊，你要使这个样品你给它提高温度的时候呢，它突然会有点放热，因为它变得比较不稳定，所以就样品不需要给它提供这么高的温度，所以它们两个之间呢，就有一个这个 enthalpy 的差别，所以能量会比较高。所以往下这个叫做吸热风 ，endothermal， 吸热风，所以我们就会观察到一个这个比较不稳定，所以这个能量会有个吸热风。就是这个图呢，就是样品跟 reference 两个之间所需要给它的这个能量的这个差异，能量的差异。好，那看一下哦。可能有另外一张图会比较清楚。那也就是你样品到了 TG 的时候，你本来只要给它正常能量，但是你后来还要额外给它一些能量，使它可以，因为它到 TG 的时候，这个能量会比较高，比较不稳定，没有关系，所以你就会量出这一个额外的这个 peak， 就这个 TG。好，那通常到了这个熔点的时候也是一样，比如说你一样加热这个 reference 呢，你不用给它特殊的能量。但是加了这个样品呢，你突然要一个额外的能量，就使它到这个熔点，所以就会发现这个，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样品有一个额外的吸收，所以它就是可以量，因此量出你有 TG 或是 TM， 所以你一样加了 reference， 所以你基本上就均匀的给它能量。但样品的话不一样，你均匀给它能量的时候，到 TG 的时候，你还要给它额外的能量 ，TG 给它额外能量，然后到了熔点的时候，你还要再给它额外的能量，让它干嘛？让这个样品吸收能量，它就会这个相当于到熔点，所以它就会需要，你大概可以想象这个reference， 你都是一直给它固定的能量，就是慢慢的增加，
那样品的话，你到 Tg 跟 Tm 的时候，你都要给它额外的这个量跟能量。哦，所以这是一个吸热风，吸热风。那这个图呢，很多同学通常看不懂，但是我们这个图是一个假的图。什么样叫假的图呢？就是说这个它是一个，就是因为这个图就是右边这个叫融化嘛，啊，这个叫做结晶，就是融化后在这个降温，所以这两个是对称的图，对。那通常我们在做实验的时候，你只会看到其中一个，比如说你加热的时候，通常只会看到这个，只是我们把它这个放在同一张图，是看起来比较方便，比较方便就可以看出这个东西。那通常你就会看到有一个，第一个会看到一个能量，大概长这个样子。然后呢，我们就会去判断是Tg 在哪里 ，Tg 在哪里。那不过这个图呢画的稍微有一点点不太好，因为我们一般的 Tg 呢，通常这个，对，正常的图，标准的图是长这个样子。那通常我们是找它中间这个，大概中间的这个位置，那定义它是在这个 Tg 点。那为什么这个图现在画成这个样子呢？我们等一下会解释一下，就是有时候样品呢，它会有一种奇怪的风在这里，但是这两个图基本上是一样的。所以呢，这个区间就是它的这个 Tg 点。所以我今天如果有一个高分子的样品的话，然后它是一个半结晶的材料，所以它有熔点跟这个 Tg 点，所以你通常会看到一个标准，就是一个标准，好像画的有点太夸张，对，但是你通常就这个地方叫做 Tg 点，那这个地方就是它的这个熔点，就大概一般看高分子材料，你就会看到这两个点，这是一个简单的这个概念。那这里我们画了两个 peak， 就是加升温跟降温的时候，你会看到这里有时候有个。这个 peak 跟这个 peak 呢，基本上是一样的，因为呢，一个就是融化，一个就是结晶这样子，一个升温，一个是降温，所以这两个的这个吸收能量跟那个放出能量应该是一样的。譬如说我们从高温降下来的话，这个的话就是一个这个放热风，因为它材料就变得比较稳定，所以它是一个这个放热风。那有时候样品的时候呢，通常会看到这个，我刚才讲说正常应该是长这个样子，那有时候看到这有个小 peak。就有点过头了，有没有？这个 peak 就有点过头，那这叫做一个 hysteresis， 叫一个迟滞。那这种 peak 呢，有时候不小心会看到。那它主要的原因是，就它分子呢，就是要过 Tg， 所以要开始动，所以它需要比较多能量，所以它是一个吸热风。那为什么有一个额外需要比原来预想要更多的能量呢？是因为它这个是它有一个分子内部的 residual 的 orientation， 就你把它高分子固化以后呢，它本来要一起做群体的运动的时候呢。你有时候呢，因为它排列不好，所以它要一起动的时候，它需要一点额外的能量，所以我们就叫做 residual orientation。residual 就是剩余的、残存的，就是这个材料本身。你本来降温以后呢，这材料它本来分子排列不好嘛，那我们后来就说我们要一起运动的时候，它有一些残余的这个东西。所以呢，这个可以怎么做呢？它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是，我们就是多做几次升温降温，它这个迟滞风呢。就会这个消失了，所以高分子最重要的这个温度呢，就是这个 Tg 点。那其实呢，不止 Tg 点，其实我们还有蛮多的这个温度，就是事实上从，譬如说，你可以假设从一个高分子是一个温度非常非常低，从零度 K 开始，所以温度其实它有很多其他的温度，然后就是 other transitions。所以任何一个高分子，如果我们把它从 Tg 再往下降呢，事实上呢，我们还可以看到其他的这种 second order transition。什么意思呢？我们等一下看下一个图就会比较清楚了。那我们这些 second order 呢，所以不止 Tg 是一种 second order， 然后呢，还有另外一种呢，叫做是其他的。那 Tg 我们通常叫它 alpha， 那原因就是因为我们 alpha 就是因为第一个，那之后我们就说 alpha、beta、gamma 这样一直弄下去。那其中一个是 liquid， 那讲这个不太清楚，我们看一下这个例子最清楚了，就是事实上每一个高分子呢，熔点是它的这个 first order， 但是 second order transition 呢有蛮多的，譬如说 polystyrene， 那你看一下这个图就很清楚了，就是这个 polystyrene 呢有一个最标准的这个 Tg 点，我们说在这个100°C， 这个叫做 polystyrene mechanism， 那Tg 就代表什么？ The long range chain 的 motion onset of repetition 这样子。
哦，所以这个是 cooperative motion， 就是这个是 TG。那如果我们再把从100度再往下降，它有没有其他的这个温度一些 transition 我们可以，但是不容易观察到，但有这个 transition 的，例如譬如说这个苯环的 torsional vibration、哦、就是譬如说 polystyrene， 那这个苯环，或是有没有这个是 oscillation 或是 wagging of 的这个 phenyl group， 有没有这个苯环它的这个不同的运动，所以你降温的时候你就可以让它没有办法做很多的这个运动。所以这个是降到非常低的温度，像是已经非常接近零度 K 了，所以甚至你可以就让这个苯环都动不了、哦、所以呢这些我们都讲这些其他的温度都这些都不是 TG、哦、因为它不是 cooperative 的这个什么 motion 这样子。对，那其他这些是比较难观察到的，那我们通常任何高分子材料最常观察到的这个 second order 就是第一个叫做 TG 点。好，那现在问题来了，就是我讲了半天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领略一点这个叫高分子的 TG long range， 可是你还是觉得老师你讲这个 TG 有没有有点软化跟流动，我还是不懂什么叫软化，就是这个很难这个体会。那往年我都会说只能意会不能言传，但是我今年总算这个哦，让大家感受一下。这是一个简单的实验，它是一个杯子，那是 polystyrene 做的 cup， 然后所以我们会把它放到120度 C 的那个，所以它本来应该是一个什么，我说我们在玻璃状态咔咔咔，它是一个硬的东西，所以你们等一下仔细看它那个软化的样子，我要让你们体会一下，就是它不是液体上的流动，也不是硬的，然后它是一种会软化的样子。有没有看到吗？看到，哎呀，哇，看到软摊就是这个啊，我知道了，就是蛋黄哥啊，对，就是那个软摊的样子，你看，就是什么，看，吼吼吼，那拿起来以后，在 TG 以上以下，室温了以后，看吧，它为什么还要敲三下？就是硬的，有没有？它一开始是室温，所以它是硬的 ，glassy state。那刚刚就你们看那个 rubber state 吗？你要看它边它那个它正在晃的旁边，它会晃一下。哦，换一下那个那几分钟，等一下看，你看它左边，等一下左边，你看，然后是不是？哦，就大概是这个感觉 ，TG 到了，然后它等一下后来拿起来，咔咔咔三下，就是硬的嘛，硬的你大概就知道，就是蛋黄哥啊，那个软摊的样子。那我平常可不可以观察到呢？可以。那什么时候可以观察到呢？就是有时候他们会说那个杯子嘛，然后它会下像你们这种杯子，有的不是，就是有的装水的杯子，像这种有没有？它有的可能不是 polystyrene， 它但是有的是 polystyrene， 然后它还会写说，请不要拿来装热咖啡。那你要怎么样观察 TG 呢？你就去拿去装热咖啡，然后就是它，好、哦，你就看到它下面有点好像有点啊，手过去还有指纹呢，印在上面这样，就是 TG 的感觉。所以 TG 就是什么？它就是大家一起开始动的温度。所以它怎么样可以控制 TG 的温度呢？分子链越容易开始动，它的 TG 就越低。什么叫 TG？ TG 就是你加温加到一定温度的时候，分子链它会有 long range， 大家一直开始动。所以但是如果你这上面分子链上面其实你装了很重的东西，很 bulky， 很大坨的东西，它就很难开始转。所以呢我们要干嘛？我们要给它更多的能量，所以它的 TG 是升高了，大概是这样的概念。那如果你分子链呢使它变软，它很容易开始动，有没有？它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它的 TG 就比较低，所以这你只要感觉一下大概都知道，看一下，然后跟那个熔点你到时候可以去自己稍微比较一下。如果是 semi-crystalline polymer， 就是我们讲结晶的高分子呢，它通常其实也有 amorphous 的部分，所以呢它是会有分子链是没有规则的地方，所以这个时候温度升到 TG 的时候，就是这些不规则的地方呢，它会开始动。有时候呢，这个分子你去加温的时候，你很难观察到 TG， 主要是因为它大部分结晶的这个东西太多了，所以有时候会把你的这个 TG 的讯号给遮起来。所以呢，有时候你的样品是结晶高分子，就代表它通常会有熔点，也会有 TG。那为什么有时候 TG 看不到呢？主要的原因就是这一句，就 sometimes TG appear to be masked。mask 是什么？挡板，就是被挡住了，遮住了，所以其实它是有，只是没有看到而已。哦，接下来就是一个诡异的问题，
就是什么问题呢？就我刚刚不是跟大家放这个，哎，这个东西是什么 ？Polystyrene 的 TG 是100度，对不对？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叫什么？哦，上次画了这个 PMMA， 对不对？这个 PMMA 的 TG 也大概是100度，100度哦。那你就想说，哎呀，这个都是 Will 弄的材料。那有一个材料是目前呢最广为人知的材料，叫什么？叫 polyethylene， 就是这个分子链呢，什么都没有接，所以说它的 TG 是不是很清楚啊？很清楚，很清楚。哦，所以这个 polyethylene 的 TG 是多少呢？大家想象一下，分子这么软，应该很容易开始动，对不对？但是这个东西又有点问题，因为它分子实在是太旁边什么都没有接，所以呢，它分子会排列太好，所以它通常结晶度都很高。所以这个材料呢，是一个目前的谜，目前的谜就是这个，就是 polyethylene。第一点就是它没有侧链，没有侧链，到底它就没有东西挡住，到底它你一直升温的时候，它应该 TG， 你会想，应该非常低才对。然后因为它很柔软，很容易开始动。可是未来我们一般呢很难观察得到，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就是因为分子链只有一条线而已，所以分子链很容易排在一起，所以呢它的这个结晶度通常非常高，所以我们通常很难去观察到了它的这个 TG。所以目前呢，我们要去观察 TG， 大部分的 TG 呢都是被这个partly mask， 就是部分是被遮住，所以你有时候观察那种什么 DSC 啊等等的话，通常那个 peak 都极弱无比哦。那而且有时候你不小心观察到一个什么其他的 secondary 那个 transition， 就把它误会，就不像我们一般像 polystyrene 那么漂亮的这个图哦。所以目前呢 ，TG 的结论，像这个是 polystyrene 对，所以 polyethylene 的 TG 应该是比它 DI 比较高啊。你可以想象这个苯环嘛，你要看想象它转动的程度。所以如果什么都不加的话呢，它的 TG 应该是很低的，因为很容易就开始转哦。那这挂一个东西是很难开始转。polyethylene 的 TG 是低的，但是我们不知道它低到哪里。所以目前呢，这是一个很诡异的谜啊，就这么简单的一个材料。然后目前呢，它的 TG 呢，目前有三派说法，说它是负30。负80或是负128度C，那唯一的结论就是，很低。但是，目前我们还没有一个定论。那真确定这没有定论吗？所以后来有个科学家很认真的做一个高级的图，那这是史上最有趣的图。这什么图呢？这是这个 X 轴是 temperature， 就 polyethylene 的 TG 是几度。那 Y 轴是什么 ？Y 轴很有趣哦，就是叫做 number of time reported 。就 paper 报道几次，然后我们去看那个风，哎，最高的就是 TG 吗？不是吧？就目前有，有这几派，有这几派啊，就说它的这个是这样用 K 来代表了哈，所以这是最低的嘛，所以这主要是这三派啊，所以但是现在比较主流大概是这里啊，就是大概273度 C 是室温嘛，所以这大概是负30度左右啊，那这个因为这个塔做的比较多这样。所以那还是不同的仪器，你看看着好像很厉害的图，对，事实上原来是这个，还有 other 自己的一组。结论就是目前我们这个叫做 histogram， 就是目前的这个图呢，目前 TG 有没有解呢？不知道，目前就是，但是我们现在只知道说反正它很低就对了，因为它就没有东西了，它很容易开始动，然后它是小于零度，但是到底小到多小呢还不知道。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很容易开始动，而且它呢，到时候就会跟其他什么的什么什么 CH bending 等等的那个，就会开始有点互相混淆，所以引起很大的一个这个困扰。接下来看一下 chemical structure， 所以我们说有几个高分子 TG， 反正这个原则上很简单，就是让它开始转动。不过你要先清楚到底是这个比较好转动还是比较难转动，哪一个 TG 比较高，啊？比较难转动，你的结构很难转动的话，你就要提比较高的温度，然后它才可以，所以你去想一下，哪个东西很好转，很好转，它就温度一升，它就开始转了，所以它就是，TG 比较低，所以主要有几个影响 TG 的这个关键，就是这个，譬如说分子间的作用力，
譬如说分子间作用力越大的话，有没有分子就越不容易转，越不容易转，有没有 TG 就上升，对不对？然后 cohesive energy 也是一样，然后 intra chain 立体阻碍，立体阻碍越大的话，有没有就应该就是很难转，很难转，很难转，就是 TG 上升 ，TG 上升就是很难转，哦，然后这个也是 bulky stiff 的 side chain， 有没有？就是你的侧链呢是比较大的，比较肥大的，然后很刚硬的，所以你要转的时候就不太容易转，不太容易转，有没有 ？TG 就上升 ，TG 就上升，哦，大家自己想一下。所以基本上呢，我们怎么样得到比较低 TG 的材料呢？那为什么我们要想这件事情呢？举例来讲，到 TG 的时候，你可以想象很多材料，你就可以变形嘛，变形我们就可以做一些搞不好塑形等等的动作。但是，所以这件事，如果我们可以控制它的结构，就可以控制它的 TG， 甚至于之前我们讲控制熔点。所以举例来讲，譬如说，如果你是有一些in-chain group， 那主要是干嘛 ？Promoting flexibility。比如说它的分子链呢是比较柔软的、哦，就比较容易转。然后呢，或是你的侧链接一些什么 flexible side chain， 就是比较柔软的侧链，就比较容易转。那另外一个呢，还有叫做 symmetrical substitution， 这就诡异了。为什么要 symmetrical substitution 呢？你可以想象，比如说，如果我是两边，然后上面取代下面取代，跟只有取代一边，有没有？它就你感觉它比较容易转，分子链比较容易动，就比起单边取代，所以这个对称取代，如果是 mono substituted vinyl polymers， 就是我们 vinyl polymer， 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正常的这种，本来是一个 double bond 的这种 polymer，这种就叫做 vinyl polymer， V-I-N-Y-L， vinyl polymer。为什么呢？因为 vinyl group 是什么？ vinyl group。就是我们看到就是什么 CC double bond。这就是一个 vinyl group， polystyrene。Polystyrene， 我觉得它本来已经有个苯环了，然后呢，我们来这个控制它的侧基，这里是接，譬如说甲基或乙基或那个丙基、丁基等等的，这个长碳链，你可以看到吗？碳链越长，它干嘛 ？TG 越下降 ，TG 越下降，所以呢，你本来这个苯环是不容易旋转的，然后它加了一个什么柔软的侧基，虽然变好像你只觉得这个不是什么变大了，但是它是柔软的侧基，所以它反而使它更容易这个开始这个做这个 rotation 的这种运动，所以它基本上是降低 TG 的。那基本上物理上的观点就是它基本上有点是一个叫做有点柔软的侧基，有点像是 internal 的 diluent 就是有点像润滑剂，有沒有？就你转的时候，不就好像是苯环靠在一起，就是你这个小碳链可以这个跑来跑去这样子，所以它基本上就可以降低你在旋转高分子链在这个动来动去的时候，这个 frictional interaction， 就是摩擦的这个作用力，所以就可以降低 TG。所以如果我们加柔软侧基之后就干嘛？它基本上加柔软侧基就會降低这个。分子链你要旋转的时候的这个能量叫 rotational energy， 所以 TG 就降低。那如果是最简单的这个是比较容易理解的，有没有？就是这个照理，如果是旁边加一个长碳链，好，那 TG 就会降低。好，那接下来我们有一个非常难的问题了，那来看一下这个图。假设这是 polystyrene， 对不对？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小乌龟，我们只能想到画一个乌龟在那个，那画一个小苯环在这里，但是我们实在想不出那个 logo 要怎么画。还蛮可爱的，哇！突然觉得好像还蛮可爱的，对啊。那这是一个 polystyrene， 它的 TG 多少？它的 TG 是100°C。那100°C 我们现在要做什么事情？100°C 的话，
假设这都是在一般的情况下，譬如说这个是一大气压，一大气压量的嘛，对。好，所以现在是一大气压量的 Tg 是100度 C。大家现在想一下，因为这是非常难的问题哦。我如果把压力升高到10 atm， 所以整个高分子压力非常大，然后整里面空气压力反正就很大，对。压力增大的时候，它的 Tg 应该是上升还是下降？有三个答案。好，那等一下哦。那第一个是大于100度 C 的，请举手。手放下。不变的请举手。哎呦，好，那还是下降的请举手。哎呦，好，眼睛可以张开啦。好，大概全班有70个人嘛，大于100度 C， 等于100度 C， 小于100度 C。根据我初估的结果，大概是人数是这样。所以呢，这个大概有40个，然后这个呢大概有20个，这个呢大概我数一下哦，一个，好，好，那这个，好，来来，想一下，不过这个是因为这个每个人的想法不太一样，但是你这个可能会印象更深刻一点哦，就是 Tg 跟这个压力的关系，因为这个比较不直觉啦，比较不直觉。好，比如来讲，比如说我们把一个高分子材料升高压力的时候是干嘛呢？它主要是有一个这个，就是一般来讲我们都是讲说我们的压力定在哪里，叫做 EATM。然后如果我们把压力升高的时候，记不记得古老的那一句，以前老师教过我们的，人生70古来稀 ，PV 等于 NRT， 所以 P 跟 V 是导数。PV 等于 NRT， 所以呢，一般来讲呢，我们这个高分子呢是一个高分子材料，那我们讲它的压力上升的时候呢，它其实影响到什么呢？影响到整体的这个体积下降，积下降，所以大家就非常的拥挤，所以它呢，它就是大家可以旋转的体积就很少了，所以就很难开始动。所以很难开始动，这个就所以是因为是降低的这个自由体积，所以大家可能开始这个那个开始蠕动，所以呢升高压力的时候 ，PV 等于 NRT， 所以体积下降，所以这个干嘛？所以这个 Tg 就是上升的，上升的，上升的，所以呢 Tg 是会改变的 ，Tg 是会改变的。